今天下雨没事干，给大家做一道美食——铁锅炖大鹅，敬请期待。罗子，今天吃个铁锅炖大鹅，用这个小地锅做，大浮沫。咱这个鹅几斤啊6斤半，咸多了哈。咸多的，咸啥的？这个柴火跟那个煤做出来不一个味不是？那它不一个味儿。放水了啊，洗一下。现在把这个大鹅开始炖，酱备好了，再备点大料，大料也来了，开炖。大料也弄好了，麻辣铁锅炖大鹅。烫手。热。起锅烧油了啊，炖大鹅。葱姜大料。快点得把这个鹅炒上啊！炒不上对不起这些大料都。对，是吧？是。鹅掌。焖一锅了。翻炒一下。调调味儿，翻炒一下。这不得炖它2、3小时啊2半。2半啊，不能急。不能急，老火慢炖。哇，这9斤半227，算算花多少钱一斤弄啊？专业吧，龙龙，你看手机没电了，你看充着电还得拍。专职王子的摄影师。来6分，多的2分。加水开炖，京东给它搅拌搅拌。对，帮忙。我们早上吃吧。鹅头跟鹅顶都给你。啊，压半小时，慢慢等着嘛。好，大点火。呀，色泽也好嘞。尝尝这个汤啥样？得把这个汤熬粘稠吧。对的，烤的这个汤还没有粘糊嘞，肉也糊了，汤汁也收好了，都可以出锅了。Later， 快差不多了吧？2小时了都。看着表了，2小时了吧？2小时了。那快了，10分钟收汁，收差不多了。我看这炖的差不多了。来一块尝尝看，烂了吗？我先弄一块。吹口仙气儿。看那个小腿。哎呦，完了，正这看着，就是这个味。好啦。鹅头大的鹅头，慢慢的一盆大鹅。做入座。那个。就这个，谁先尝？好这味好的，味多，烂了，香嘞，香嘞，不看。不错。就这个公鹅、母鹅，吃出来了没？公的呀。公的好吃吧？我想，腰子呢？腰子，来这一块。